没有。那我们去那边抓吧，换个地方抓好吗？走，小心走。嗯，就是，咦，小心小心，好，一、二，这是泥巴路，小心一点哦。泥巴路。对，我们在这找找蝌蚪好吗？哦，刚有一条大鱼飞了。为什么有一只大鱼飞了？哦，刚刚有一条好大好大的鱼就飞了。它跑了。懂了。哈哈，你看爸爸抓到了什么？是什么？蝌蚪。是小虾，快。虾。你看。哈哈哈。有没有小虾？我们继续抓好不好？小心，来，爸爸帮你。来，我们往前面伸一点，来，伸一点，一、二、三，哎呦！你说我西西来啦！西来了，来，不要赔啊！哎，你看看有没有？啊，你也抓到小虾了！哇哦！啊！是的，快，你看，你别动，你看，好多小虾。看到了吗？我们回去吃虾。那我们今天就先抓到这儿好不好？我们现在去放风筝好不好？嗯。好，走吧。稍等啊，爸爸让你跑，你才能跑，好不好？嗯。好，我给你举起来，好吗？好，好了，准备，看前面，三、二、一，跑！快跑，快跑！飞起来了，快跑！我们要不要一起把这个房子整理一下呀？妈妈是一个自然的经理。来，豆豆，我们来做草地。好，我要来做草地。好，来，我们来把它铺上。为什么要铺到垫子上？你想铺到哪里吧？外面，外面吗？那至少要铺一圈，对不对？就是至少要先围着这个嘛，对不对？还有没有好收草？没有了，差不多了吧？看上去像不像嘛？我觉得那里还要再铺一点。你们去把那个儿童房，你想分享给他们的玩具先拿出来一点。